在上一期的视频，我给大家评测了酷泰克32超级电能者 Ultra 这款性能怪兽的表现可以说极其强悍，接口总数量为5个 3C 加 EA 加 EDC，DC 口额定输出功率为300瓦，极限输出实测可以达到362瓦，可以完美替代像 Y9000P、惠普暗影精灵等游戏本的原装适配器。前置 USB 接口，单口输出最高为140瓦，多口输出总功率为300瓦，多口输出支持 X8 不断连。DC 加 USB 口同时输出 ，DC 口的功率可以自定义，有100瓦、140瓦、180瓦、240瓦4个功率项。但如果你是想了解更多关于它的详细数据，大家可以回看我上一期的视频。而这一期的视频主要的任务就是拆解，来看看这款性能怪兽它是如何实现300瓦的狂暴性能输出。首先拆解2根配套的线缆，一根是交流输入线，一根是 DC-DC 转接线。交流输入线插脚为3头带接地，同时火线连线插脚为半包，安全性会更好，这点是好评。剪掉交流输入线，线的外面是阻燃胶皮，里面是线芯，3根线芯规格均为 0.75 平方毫米，线缆制造商为慈禧万能电子有限公司。DC-DC 转接线线长约 0.8 米，主体采用的是编织工艺，一头为直头，一头为弯头，直头末端带有抗干扰磁环。剪掉线缆本身，外层是灰黑相间的编织层，编织层里面是 TPU 的胶皮，而胶皮里面是线芯，外层及线芯胶皮均为阻燃材料，正极及负极导线整体做的都很粗。实测正极线缆带外皮的直径约为 2.42 毫米，去掉外皮为 1.55 毫米，那么换算下来截面面积大约是 1.88 平方毫米。那么这就是关于2根线缆。接下来就是最重要的主机，整机周身是没有任何螺丝这些。首先尝试从正前方屏幕这一侧入手，使用吹风机加热后取下盖板，发现盖板下面是一体注数，也没有螺丝这些，于是只能更换思路，从主体灰黑过渡的这个地方入手，使用切割机直接暴力切开，前后壳体使用卡扣连接，扣点做得很密集，想要做到无损拆解几乎是不可能。切割去掉黑色后盖后，即可取出主体。前方灰色壳体底下有一个长条磁铁，它是用于和底座吸附居中地位。不过整体的吸附力对于它比较重的重量来讲，我觉得还是有一些偏弱，这点还有优化空间。取出主体，首先能看到最醒目的莫过于表面的导热铜板，用的是 C1100 紫铜，紫铜的覆盖面积很大，基本上是除了前后接口区域以外，其他的地方它都是有覆盖。导热铜板之间通过卡扣镶嵌连接，再通过 PCB 焊接接地。打开底部这块大的可以看到，它里面其实还有重叠覆盖，那么使用的是双层堆叠加强散热，同时也利于电磁屏蔽。那么这就是拆下来后的导热铜板，总数量的话为4块。导热铜板内侧贴有绝缘的麦拉片，而主板底部贴有导热硅子，顶部元器件中间填充导热胶。就是从散热这一块来讲，它的整体堆料是很足。在前面300瓦烤机测试中，1小时后它的表面温度约为 68.8 度。能够做到这样的成绩，除了高效的电路设计以外，那么强悍的散热也是功不可没。然后这就是拆掉所有导热铜板以后的样子，先给大家看一下，背面是导热硅子及导热胶，同时在侧边位置这里还额外贴了一片导热铝板，这应该是为开关这些提供散热。那么正前方主屏幕支架，它是通过2颗螺丝固定在主板上，屏幕组件是用柔性 FPC 和主板连接，另外还有一根硬质导线用于和主板接地。屏幕主板上集成了2颗微动开关，另外的主要的话就是一颗用于屏显的 MCU 来自庆恒威。继续清理掉导热胶，分离掉后级3个 Type-C 和 USB 口。DC 口后侧这里也有一块导热板，导热板内侧贴有麦拉片，再往下再覆盖导热硅子。那么接下来就具体分析它的结构以及元器件。首先架构 TOP 这一块，那么这款充电站采用的是 PFC 加 LLC 加 SR 的架构，固定电压输出。后级端口再采用5路独立的2次降压，最前面是3角交流输入，那么它是带有完整的接地，可以有效避免像金属本漏电马手这些情况。后面是安规电容、共膜电感、整流桥，再往后是 PFC CI 电感。PFC CI 看管使用的是2颗单瓦夹，来自纳威 6148C， 主力部电容来自东家，规格为450伏56微法，一共为4颗，总容量224微法。LLC 开管为东威 OSG65R190， 2颗构成半桥，旁边是 LLC 斜整电容以及电感。斜整电感它使用的是一块独立小板，垂悬于大板上。那么后面大的是 LLC 变压器，
主控来自星源半导体适应 CD504，那么这是一个 PFC 加 LLC 2合一的控制器，那么它是属于一颗定制的芯片。副边同步整流控制器也是来自星源半导体 MTS6925， 同步整流 MOS 来自微兆。那么这就是最前面 AC 到 DC 以及固定低压输出的这部分。最后是5个输出口， DC 口放置在一块大板上，其他4个 USB 口为4个独立的小板。DC 口负极钢套为铜镀列，而正极极柱采用的是镀金工艺，以应对15安的大电流。DC 口降压控制器为 MTS9931， 降压开关 MOS 来自微兆，耐压是65伏。背面这颗硕大的电杆就是用于 DC 口的降压输出。由于它的 DC 口功率做得很高，因此这个电杆的体积整体也是很夸张。3个 C 口的降压控制器都用的是英吉星 IP6550， 其中2颗的话是位于 DC 口这块小板上，另外1颗是位于主板的底部。3个 C 口的协议控制也是完全的一样，均为汇能泰 HUSB362。至于 A 口的降压控制器来自英吉星 IP6551， 协议控制则采用英吉星 IP2723T。副边滤波固态电容均来自东家。那么这就是它内部的大致结构。视频的最后简单总结一下，这款300瓦的充电器架构上采用的是主流 PFC 加 LLC 的方案。那么这个方案的话，在大功率产品中是经常看到。主控为1颗 MPS 的定制芯片，同时为了实现高功率长时间性能释放，在散热这一块可以看到它是有很多的加强，让它能够实现300瓦的狂暴性能输出。那么好，本期的视频内容就是这些。我是阿甘，咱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